海外的华人常要联系远方的亲人，如何选择优质价廉的国际通讯服务是每个用户最关心的话题。最近呢，有一家通讯服务商就以个位数的价格吸引了广大的客户，在市场上呢销售十分火爆。拨打国际长途电话，通话质量好，计费价格低，往往是民众选择的主要衡量因素。随着网络和通讯业的不断发展，市面上各式各样的网络电话公司竞争激烈，让民众挑花了眼。近年来 ，iTalkBB 在这个激烈的市场中勇夺头筹，得到了顾客的喜爱，全美销量第一。iTalkBB 相关负责人向公众介绍了产品的优势和未来的发展趋势。因为我们 iTalkBB 呢非常专注做华人市场，所以说我们提供的服务呢也是专门为我们华人量身定做的。那像同类竞争对手这些产品呢，那有很多，其实像我们讲 iTalkBB 这种电话服务，它有很多类似的形式存在，但是有一些公司呢可能这个技术还没太成熟的时候就开始在做这个 VoIP 的市场了。那我们 iTalkBB 做的 VoIP 市场是最大的区别，就是我们是可以像传统家用电话一样保留它的原号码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像我们传统家里面有很多人说我现在电话其实就是在用的 alarm，家里面用的报警系统，这个我们也是可以支持的。同时那拨打国际长途的时候，以前呢会有很多种方式，像买电话卡它要拨接拨号码啊，很繁琐的步骤。那我们 iTalkBB 是可以一键直拨的，就是说你直接打到对方的电话上面，两分钱一分钟，计费也是非常清晰。那服务呢也随时都像我们刚刚讲说24小时中文服务或者各大店面都有。所以说在同行业来讲的话， iTalkBB 的竞争力可以说在我们全美来讲应该是没有什么竞争对手可言。iTalkBB 还为华人用户量身打造了套餐产品，包括高速网度、家用电话以及中文影音。母亲节马上就要到了， iTalkBB 还为广大民众提供了很好的优惠。那 iTalkBB 如果说听众朋友们现在想订购 iTalkBB 的话，只要提到我们的优惠代码 CTI， 就是可以额外获得家用电话3个月的免费服务。同时呢，我们现在也是提供这种音频还有电话还有网络的套餐服务，每个月呢现在也是45块钱的特价，正在做这个特殊优惠当中。那如果说听众朋友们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到我们这个 iTalkBB 各大店面或者是致电我们这客服电话去详细的了解一下。那也提前祝所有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的母亲节快乐。 iTalkBB 可以说是网络语音技术革命的先锋，经历了13年的发展，如今已经成为了北美网络语音技术产业中排名前5位的公司。品牌在亚裔家庭之间已经是家喻户晓，并且成功地占有了美国、加拿大以及澳大利亚的华人市场第一位。在未来 iTalkBB 也表示会继续致力于便利海外华人生活，为民众提供更高质量精彩的服务和产品。